究竟是什么原因让那么多厂子抢着买这个钻夹头？拧不紧呢，还有钉，还有锤，还有砸。看看我们的夹头，工程当中不打滑，钻大孔和工大四也不打滑，用手轻轻一拧干活，用手轻轻一拧松开，效率是这个行业最高的，这寿命啊延长是这个的20倍以上。公司钻孔多功能自紧夹头，工作范围是现有这种夹头至少是1倍以上，钻床、铣床、车床、手电钻都可以使用我们的夹头。